韩国主厨在《厨王争霸》的节目中并不是常客，而且这次来自韩国的安大厨在网络上有着超高的人气，他的高人气能为他带来好运吗？而中方的王志雄大厨占有着主场优势，以一手地道的粤菜征服了不少大连食客，这场中韩美食的盛宴即将开始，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本期《厨王争霸》。欢迎大家来到《厨王争霸》，走进大连。本节目由娃哈哈独家特约播出，30年陪伴，娃哈哈就在你身边。为了能够给观众朋友们带来极具创意的菜品，为了能够促进中西饮食文化的交流，本次《厨王争霸》比赛一共设立了四个奖项，分别是最佳厨师奖、最佳菜品创意奖、最受品牌青睐奖和最受媒体欢迎奖。今天我们的厨师不仅会使出他们的看家本领，给大家带来精彩的厨艺对决，我们还将和各路的美食达人一起共享美食盛宴。本次厨王争霸参赛的主厨是经过层层选拔选出的18位中外主厨，在海滨之城大连进行厨艺对决，根据系统的随机抽签决定出战顺序。18位中外主厨的厨艺较量分为9场积分战，统计中外双方主厨的得票最高者，进行2020厨王争霸的冠军争夺。总决赛以单场比赛得分最高者判定为本季厨王争霸最后的胜利者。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厨王争霸走进大连》，本次厨王争霸比赛选择在大连香格里拉大酒店内进行，中方大厨是来自于大连香格里拉大酒店中餐行政总厨王志雄大厨，外方大厨呢是来自于韩国的安贤民大厨，一位是有着天时地利人和，另外一位呢人气非常的高，到底两位大厨会给我们带来怎样的精彩对决呢？首先来认识一下他们。大家好，我是王志雄，我来自大连香格里拉中餐行政总厨。因为我妈妈、我叔叔都是做厨师的，所以我从小我就很崇拜他们，我就确定入这一行当一个厨师。我的兴趣爱好就是第一个菜车，第二个养鱼。菜车可以培养我的这个眼睛，养鱼可以培养我的内心。大家好，我是安贤敏，我来自韩国，我喜欢中国美食，所以留在中国10年了。我来这边是参加厨王争霸的比赛，先要吃饱然后参加。那我们开始先吃吧。哇，我正能量了，那我们就参加比赛吧，走吧。欢迎大家回到厨王争霸走进大连，本节目食材由大连香格里拉大酒店特别提供。好，接下来呢就是我们挑选食材的环节了，也是大家特别爱看的一个环节，也是我们两队厨师团队非常紧张的一个环节，因为到底能不能拿到心目当中的好东西呢，就看两位的谋略了啊。那我们来自中方的王大厨和来自韩国的安大厨将会在这里进行一场食材的竞争。来，石头剪刀布，3、2、1 OK， 来，安大厨首先挑选，随便拿就可以了。对，拿一样。好，牛肋排，鸟背，好，鸟背，椰子糖，黄鱼，黄鱼，嗯，好东西。好，青柠，蜂蜜。哎呦，错了。哎呀，有糖啊，人家看见了。你没有找到呀。蜂蜜，这个可能是遗漏吧，这是我们比较想要的一个东西。哎，没有第二次机会啊。番茄，来，韭菜，海胆。今天其实这个海胆我都想拿的，我心里面要扣一点点分了，因为我看这个海胆我已经看了很久了。海肠，来到大连有很多海鲜，而且每一集的海鲜都会有更新不重样的地方，非常的丰富。鸡腿屋，
就是我们整场最贵的一个食材，在我身后，没有人要，还怕时间不够？哦，王师傅拿走了哦，你不要幸灾乐祸。香菜、姜、板栗多好，这个对，挺好的。黑豆酱油，好，最后几样了，洋蓟，最后一样了，最后两样，海麻线，大连特产，海藻的一种，咬在嘴里脆脆的，做凉拌非常好吃。啤酒，好的，春卷皮是最后一样了吧？对，没有了，没有了。OK， 食材都已经挑选完毕，海鲜都被我们王师傅拿走了，所以你那里我只看到了牛肋排，还有海胆。哦，还有海胆。嗯，对，大连的海胆水饺也非常的有名。接下来呢，两队就要从竞争关系变成朋友关系啦。那我们来自中方的王大厨和来自韩国的安大厨将会给对方送什么样的见面礼以表诚意呢？接下来我们请双方交换礼物。首先来王大厨，笋干。啊，笋干，这个东西泡起来很难的，你吃过这个吧？啊，吃过。本来那个拿到牛肉的时候我要炖，炖的时候啊，就是那个干笋要放，但是干笋里面有特别的味道嘛，这个怎么处理我是稍微有点折磨。来，安大厨要送什么给他呢？哪个？这个洋蓟。好，回送一个洋蓟。我不差一，其实我没什么，当他一拿起来的时候我都已经想好我这个原材料我是准备运用到哪里了，刚好我想我头盘会做一个沙拉，我就可以运用到里面。交换完礼物之后，两位厨师接下来你们必须选择同一个难度来进行比拼，我们分别有一星、二星和三星，选哪个？三星。三星，二星吧，或者一星。你不要对自己那么不自信嘛。啊，三星吧，三星。我相信你的，可以。啊，谢谢谢谢。对，我觉得两位的主厨挑三星没有问题。好，那么选择三星题目，王师傅把三星的题目揭晓给我。好，谢谢。好，我们来揭晓三星的题目。海上明月共潮生，我们都知道这首诗在中国是非常有名，而且呢，它是通过春、江、花、月、夜五样事物，将人生至美的良辰美景描述出来了，既描述出了美景，而且也表达了一种哀而不伤的思绪。脑海里面我第一次想到月亮，研究掉到这个海水上面，研究这个画面特别的美，这是给这个评委体现一个腾文驾雾的感觉吧。海上明月共潮生，来考两位到底如何体现呢？进厨房比赛开始。前菜比拼，中外双方不约而同选择出品沙拉，究竟是中方的雪蟹沙拉更胜一筹，还是外方的海胆沙拉挑战成功？当海边的菜园子遇上踏雪寻梅而来的风花雪，到底谁能更加打动食客的味蕾？更多精彩内容尽在下节《厨王争霸》。欢迎大家来到大连香格里拉大酒店的超级厨房，我们厨王争霸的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两队厨师团队已经准备就绪。接下来呢，我们首先要开始我们第一轮的比赛，第一轮头盘环节，45分钟，时间太短了。对，但是好有趣。好，所以抓紧时间，嗯，好不好？看看怎么来做我们的这些菜品。还好海鲜偏多，我觉得还 OK。 好了，不多说了，接下来我们45分钟时间头盘计时开始。前菜比赛正式开始，王大厨首先在图纸上规划内容。当 OK。中方的前菜首先处理雪蟹，副厨将蟹腿剪下备用，主厨忙着切配外方赠送的礼物食材洋蓟。前菜我准备做一个葱油柳杯，配一个沙拉，配一个健康的沙拉。因为前菜比赛时间紧张，外方的安大厨选择首先制作酱汁，红酒倒进锅中加热浓缩后，又放入大块的椰糖。外方的前菜不仅蔬菜种类丰富，并且颜色亮丽，主厨亲自给副厨示范如何用喷枪处理彩椒。啊，脆，只要劈起掉脆就可以，明白了吗？在中方的厨房里，
队员们排成一排，各自忙着手里的工作。王大厨的主要任务是将水萝卜切片。弄完了，你可以就调那个什么了，兵哥。王大厨。从前菜比拼一开始，就有一位副厨默默地在一旁将水灌进气球里，直到他拿出了液氮，中方的创意才见分晓。让这液氮迅速把这个冰球变成成气。外方的安大厨一边忙着处理罗马生菜，一边还要时刻照看椰糖红酒酱汁的进展。不过好在味道令人满意。前菜是海胆沙拉，简单吧？主厨忙着将青柠皮擦碎，用于前菜沙拉的冰草这时也要开始处理。安大厨不放心地再次嘱咐副厨焯水的温度。必须要多少温度？55。对，55啊，别做错了啊。豆苗将会被运用到中方的摆盘当中，所以王大厨十分细心地将最好看的部分挑出，同时还不忘嘱咐副厨接下来的工作安排。炸一下这个春卷皮给我吸一下。因为液氮的作用，中方的厨房云雾缭绕。待水球快速冰冻成型后，副厨将定型好的冰块取出。先放冰柜，先放冰柜啊。外放副厨按照主厨的要求拿来温度计测量水温，但也许因为比赛过于紧张，还是将冰草煮过了，这让安大厨有些着急。说的不明白再问，说了已经好几遍关火要泡着要关火。我是跟他说那个关火要放蔬菜，啊，然后拿出来，他呢一直都是开了，所以就那个不是我的计划里的东西。尤其是冰草表面是特别那个有小的气泡嘛，这种东西是必须要50度的水要放着，要拿出来。副厨在一旁切西红柿，安大厨开始调制沙拉汁，放入味道熏辣的黄灯笼酱后，又放入各种调味料，最后倒入橄榄油搅拌。您看一下那个不够，罗马生菜没有了。中方的副厨熟练地将芒果的果肉切成丝。前菜比赛时间过去20分钟，中方的雪蟹蒸好出锅。王大厨查看情况后，告诉副厨用什么部位。用蟹腿。尽管比赛时间十分紧张，但外方的副厨依然仔细地挑选生菜，首先确保沙拉在外表上过关。罗马生菜好像洗完了吧？需要挑一下，很麻烦。外方副厨将烹烤过的彩椒清洗干净后，找来安大厨示范切配的形状。我找大厨，哎，在这里，我什么都没看到呀。差不多了，差不多了，那就说一说吧，好吧。那个沙拉已经准备好了，对，然后沙拉汁调好。这就是一个油醋汁是吧？对，然后红酒啊，我的。怎么有两种汁？这个是酸甜的。酸甜的配哪个？配那个海鲜，对，上面海胆的那个吗？对对对，配海胆的，对，然后这个配蔬菜的，对对对对，好的，好，所以那些都是配菜，对不对？对对对对，是一道海胆的海鲜头盘，对对对，好，那你先忙，好，谢谢。和外方的出品设计一样，中方也在处理沙拉要用到的生菜。王大厨在灶前给鸟贝焯水，副厨帮他打姜汁。姜打成蓉之后呢，就是说我们调味。拌那个鸟贝的。王大厨正式开始拆蟹肉，虽然手上忙个不停，但不耽误和副厨沟通其他工作。来一下，做两款给我试一下，一个加拉根，一个没有加拉根。前菜比赛时间所剩不多，副厨们抓紧时间调配酱汁，然后开始拌制生菜沙拉。王师傅怎么样呀？准备的差不多了，首先用就这么点吗？这是一整只，只拆了这些蟹肉。那怎么办？那如果31位评委呢，每个人就分到一丢丢呀？我们拌这个沙拉，主菜是一个鸟贝，有鸟贝，这个是配菜，所以这个也算配菜。算配菜，算配菜。需要用一个蒜汁配鸟贝，对吗？对了，对了，对了。然后我会做一个冰球，用液氮去做一个冰球，用来装这个鸟贝的。好的。当安大厨把酱汁倒进西红柿里腌制，标志着外方的各种配菜基本处理完毕，准备正式开始摆盘。那我刚才那个盒子，这个倒着盒子里面。
安大厨先将胡萝卜和冰草以及生菜混合，随后又倒入彩椒，并用手将它们搅拌均匀。还让过水。为了给沙拉增加一些酥脆的口感，中方将炸好的春卷皮掰碎备用，然后开始准备摆盘。为了更加凸显主题“海上明月共潮生”的意境，中方拿出了干冰，全都一行一行来。前有液氮，后有干冰，看来中方团队在创意不限的同时，也是准备充分，为了厨王争霸的比赛拼尽全力。为了这场比赛，那个我们那个主厨王师傅提前一个礼拜就跟我们天天开会，就总结这几个，有什么想法，可以怎么创新，怎么做，能把菜品能提升更好一些。安大厨将拌好的沙拉装入盘内，然后在上方小心地摆入海胆，菜品看上去简单大方。你能帮我洗那个蓝莓？在安大厨的带领下，外方在沙拉旁放入西红柿后，又撒入蓝莓。蓝莓还有吗？蓝莓有。中方的摆盘十分华丽，不仅有各种装饰物，还十分有立体感，非常符合这道前菜的名字——踏雪寻梅，风花雪。蔬菜吧，蔬菜吧。王大厨将蟹肉沙拉放入盘中后，副厨将调制过的鸟贝放到冰碗中央，最后撒上炸春卷皮。中方宣布出菜，中方走菜。五分钟后，安大厨最后淋入酱汁，外方的前菜海边的菜园子也宣布出品。出菜吧，出菜。大厨已经为我们准备好了前菜，第一道前菜的名字叫做踏雪寻梅，风花雪。来上菜。接下来我们要品尝到第二道头盘，它的名字叫做，哇，这个非常接地气哈，海边的菜园子。来上菜。现在我们要请各位评委来投票。老规矩啊，如果喜欢第一道菜的，请在左边打上勾；如果喜欢第二道，请在右边打上勾。请各位评委投下你们宝贵的一票。投票结束，接下来我们来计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来听一下各位评委具体的品评意见，看看到底喜欢哪一道头盘。先说一下第二道菜吧，他说是海边的菜园子，但是他用的是甜的酱汁，完全掩盖了大连海胆的甜美的鲜味，所以说我觉得很伤心。但第一道菜我觉得好吃好菜，他用柔和的酱汁去调理主菜和他的搭配的一些配菜，而且用冰为底，作为一个前菜来说的话，特别的开胃，而且特别的柔美。第一道菜呢，让我感觉到很新颖，因为这个海鲜，这个大连的城市的海鲜，这个鸟贝啊是比较特殊的，因为它在这种冰上更显示它这个口感。海鲜呢，要么就是冰凉的，在冰上镇，要么就是热的，它能完全的体现出来这一点。第二道菜呢，比较有创意的一个菜，因为海鲜跟水果碰撞在一起，我还是第一次。其实海鲜跟水果是可以的，只不过它这种方法让您觉得粗糙了一点，是吧？对，挺不可思议的。其实今天两道菜的味道都很好，但是我更喜欢的是第二道，因为第二道它那个酱汁啊，有一点点的辣味，而且我觉得第二道它，我觉得也更贴合主题。
为什么呢？因为它既有说陆地上的东西，然后又有海里的东西，这样混合起来，我觉得它正好是春江花月夜的这种把思念之情给落地了。我选择第一道菜的原因也是因为我做了这么多年的节目，我觉得作为一个赛制里面一个厨师能花这么长的时间花这么多的精力，不仅把菜做得漂亮味道好，而且盘是这么有意境，我觉得是比较难的，我觉得它的意境会比较高。那我们今天的主题就是春江花月夜，那我觉得它之所以这么闻名，就是因为它情中有景，景中有情，然后当然不光要有意境要漂亮，那同时它鸟背处理的我认为也非常的好。前菜的品评大家已经结束了，接下来宣布一下第一轮投票结果。东方团队所做的踏雪寻梅风花雪得分20分，外方团队所做的海边的菜园子最终得分11分，看来大家还是比较喜欢吃更用心更精致的出品。那么接下来呢，我们马上要开始我们的主菜环节了，来看一下两队厨师团队在主菜环节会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春江花月夜的美景呢？我们接下来进厨房。主菜环节，中方发挥了怎样的奇思妙想，制作出让人眼前一亮的韭菜海肠？外方又是如何使用中方赠送的礼物食材笋干，完美应对时间危机？海鲜对战牛肉，更多精彩内容尽在下节《厨王争霸》。欢迎大家来到大连香格里拉大酒店的超级厨房。经过第一轮头盘比赛之后，这个王师傅应该是稍微放松了一点哈，放松很多了，放松很多哈，哎，这个压力也没有那么大了哈。对，对，因为他们的助手团队之间也是合作非常的默契。那我们的安大厨呢？压力很大，第二个，要用那个干笋。这个干笋，看看你，给人家做制造了多少的麻烦。对，好，那需要我帮忙，您尽管说。好不好？好，谢谢你。对，我帮忙好像不违规，一般我两边都会帮，如果我有这个能力的话啊。好，所以希望主菜环节呢能够给我们带来一些不一样的东西。好的，好吗？好，那不多说了，我们就加油吧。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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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2个小时主菜环节开始了。主菜环节一开始，中方的王大厨还是先在纸上规划方案，方便团队执行。OK， 明白啊 ？OK， 明白啊？自己这家叫什么啊 ？OK，OK。分配完工作后，中方的队员们四散开来，有人处理面包，有人处理黄鱼，还有人处理鸭蛋，而主厨负责切姜，并将其打成泡沫。主菜我想做一个海肠锅。这个面包垫底，然后去磨一层蛋白，我会先用这个黄鱼煎或者是烤，然后我上面会做一个特别一点的酱汁啊，然后这个就是用来摆盘用的一个带姜味的泡沫。主菜环节，外方的安大厨首先处理苹果，熟练的去皮后将果肉擦成蓉。来，啤酒呢？因为炖煮牛肉需要一定的时间，安大厨早早地准备好炖肉的香料，并加入了啤酒。我就做那个，对，牛奶一般都放的是奶酪，这种东西放的时候味道更丰富。但是我今天拿的没有什么能调味，所以我是放了一点，哎，解腻嘛，啤酒是解腻的。中方的厨房十分忙碌，一位副厨处理南瓜，两位副厨共同处理废弃的黄鱼，而王大厨准备运用分子料理技术打发姜汁与鸭蛋清。这个就是用来专门是打这个泡沫的，这两个会打出来，这个泡沫会更加多，比较好运用一点。利用机器打出的姜汁，泡沫晶莹剔透，顺利的情况让中方团队的心情也放松很多。小龙唱首歌过来听一下噻，气氛有点尴尬嘛，是吧？外方主厨忙着处理椰糖的时候，副厨已经把泡发了一会儿的笋干摆上案板。安大厨将会怎么处理中方的礼物食材呢？直接锅里放啊，再快点吧。对，快点，大家再这么
将切好的笋干放入高压锅，外放的牛肉正式开始炖煮，美味需要时间的等待。慢一点，慢一点。对，看到了吗？啊，这什么呢？沙子。啊，那个它焖完了以后，刷一遍。中方的王大厨正在处理大连特色食材海麻线，一边焯水，一边督促副厨的进展。等下这个锅用来做鱼汤吧。因为我们这个黄鱼我邀这个肉去做这个鱼，还有一些骨头我不想浪费，所以我就是想做一个鱼汤。中方的一位副厨在将茭白爆片，另外两位副厨在处理主菜的主角海肠和韭菜，他们要制作一款特别的海肠包。哦，烤的，哎，炸的，因为你海肠锅都是炸的，对。哦，此时的外方厨房正在集中火力处理各种蔬菜，副厨们负责小胡萝卜和甘蓝，安大厨负责给焯过水的西红柿去皮。这个也是落水焯出来，好，冻的东西，好，起锅烧油。起锅烧油，放入葱姜蒜，安大厨正式开始炒米饭，但他先加的不是水，而是啤酒。地呀，地呀！中方蒸好的鱼骨出锅，王大厨将它们倒入油锅中煸炒，捣碎散发出香味后，放入汤锅中炖煮。王师傅，主菜怎么样啦？主菜差不多了。哦，韭菜、大葱，哇，好北方。这个味道好熟悉，感觉像过年了。对了，我们会用这个韭菜跟海肠会做一个包，然后打这个蛋清，打这个蛋白，然后再去过油。那个饼是要烤的吧？哦，对，等一下轻轻烤一下。哦，好，然后。然后我还拿到这个黄鱼。黄鱼对，怎么办？先腌它一下，然后等一下再拿去烤，会再调一个特别一点的酱汁，用这个鱼骨这个汤底 去收汁。对的，原汤化原食。对。哎，我有个小小的问题，就是我们在家现在有很多人自己去买那个黄鱼来做哈，怎么做比较好吃啊？对啊，给一些姜啊、蒜啊，然后大葱啊、蒜是烧啊，对，然后给浓汤下去，慢慢炖它，炖到它里面入味了就好了，然后再拿出来收汁就可以了。对，但是你今天这个方法用的是烤的，对了，烤的话用什么去腌它？蒜蓉吗？有姜、葱，然后去腌它，所以是一道。有主食有配菜的哈，哇，感觉今天的菜品实在是非常的丰富啊。好，谢谢。行，那我们等待第二个哈。好的，好的。主菜比赛的时间过半，中方开始拌制海肠韭菜，副厨将鱼整齐的码放后送入蒸箱，一旁的王大厨将熟透的南瓜打成泥。松茸辣椒酱。为了增加啤酒米饭的风味，安大厨再次加入了黄灯笼酱，这样的创意搭配到底会激发出怎样的碰撞呢？整个厨房只听见一个人说话，就他。我除了你的声音和炒菜的声音，什么都听不见。你一个人享受在这里。来，那个一根胖香蕉。啊，谢谢。啊。太贴心了，好，谢谢。饿了吧？饿了，我也饿了，所以来催了，看看什么时候可以吃到饭。啊，马上。我问你个问题哈，第一道头盘你怎么看啊？有一点问题了。有一点问题。那个菜上去都趴了，都很，就是没有沙拉的那个蔬菜的那个脆爽感了。啊，对了，第二道出了油，出了问题。那第二道怎么又出问题了？干笋啊！哦，干笋你怎么处理的？啊，可以了。你把笋干炖到里面了是吧？对，可以了。哦。脆的。脆的。就是辣了，但不是很烂。我们这会儿再炖一下。再炖一下哈。还有、那个、笋干炖牛肉。啊，还有那个烩烩饭。烩饭。啤酒烩饭。啤酒炖肉，啤酒烩饭。啤酒烩饭是你临时想的吗？对，我临时想的。可以吗？没问题吗？我觉得没有大的问题，一会儿品尝一下。黄色的是放什么啦？灯笼辣椒酱，黄灯笼辣椒酱。天哪！哇，
黄灯笼椒配米饭，平生第一次尝。哦，拿出来，全拿出来。啊，完全熟。哦，对，你要放蘑菇再炒一下。辣度可以接受，但不能再辣了。好，我们等你加完东西以后，我们再尝尝看。奇思妙想，我觉得还行啊。其他的评委喜不喜欢，我不敢保证。好，明白了，明白了。好的。啊，谢谢。为了让牛肉的口感更好，安大厨仔细地去掉筋皮，然后将它们倒进用红酒调制的酱汁中二次炖煮。扑面而来的香气竟然把中方主厨也吸引了过来。给你们品尝一下，这个汁是那个红酒加那个美极鲜，还没有炖好。好，谢谢谢谢。中方正式开始了创意制作，队员们将拌好的韭菜海城馅料放到圆形面包上，再用打发的蛋清包裹，一个雪白又可爱的海城包就做好了。打了，再打点怕泄了，后边那个能晒是个，别太多了，别太大了。为了确保顺利出品，副厨开始奋力打发更多的蛋清，王大厨则守在蒸烤箱前，等着第一批海肠包定型。中方如此创新的想法从何而来的？因为我是大连这个东道主嘛，所以我对这些食材都比较有感觉，所以我一拿到的时候，我脑里面已经在想，已经在怎么样做了。刚好我们有这个鸭蛋，就裹一层这个打好的鸭蛋，然后就好像一个包一样这样吃。这个是比较创新的一个吃法来的。距离主菜比赛结束还有20分钟，外方用淡奶油炖煮的胡萝卜即将出锅，副厨们开始准备摆盘。吗？打碎。那机器在那儿了，在那个角，你拿出来，先啊。外方副厨们将煮好的牛肉挑拣出来，留作摆盘备用。此时的安大厨将煮好的啤酒米饭倒入盘中，准备先给副厨们示范一个摆盘。给你们看怎么摆，好吧？好。韩国有一种是炖排骨，但是韩国跟那个西式的东西要结合，所以我考虑的是啊，一般那个西餐厅吃的时候，烤肉或者是啊牛排配着什么，土豆啊。或者是那个烩饭呐、这种碳水化合物一起配更好吃，然后饱满。中方副厨开始小心炸制海肠包，其他队员则忙着摆盘。烤好的鱼同样也是主料之一。最后10分钟我们才拿鱼汤出来。 OK。 王大厨将炸好的海肠包放入盘中后，又将打好的姜汁泡沫小心地摆放在鱼上。这时副厨们又拿出一种秘密武器，用吸管贮存酱汁，特意调的汁，免得我就是想给客人自己，就是给评委自己啊浇上去，这样比较有气氛一点。中方团队最后在盘中放入一小碗鱼汤后按时出菜。中方走菜。有了安大厨的示范，外方队员们快速展开工作，摆盘风格十分符合主菜名字的设计，望月的牛。这个是最好啊，或者往这边要圆一点。眼看中方出菜，安大厨也加快了手中的速度，淋入酱汁后宣布出菜。主菜完成了，上菜吧。啊，上菜吧。首先我们要品尝的主菜名字叫做风山水起年有余，来上菜。接下来我们来品尝第二道菜，望月的牛，来上菜。
主菜品评完了之后，接下来要请各位评委投票了啊！喜欢第一道菜的请在左边打上勾，喜欢第二道的请在右边打上勾。接下来大家好好考虑一下，投下你们的一票。创意菜遇上田园风，到底谁会是胜利者呢？非常期待。那接下来我们就来听一下各位评委的品评意见。今天刚才吃的那个两个菜，我毫不犹豫地选择了第一个。我觉得无论是从色香味形上面，它全都赢了。然后还有我最喜欢吃的那个韭菜海肠馅儿的那个小包子、哦，这个是无敌了。对，然后就是当我感觉是不是就要再来点醋的时候。那个黄鱼上面插着一个那个小塑料管上面那个汁儿，那个就是酸的，它是，反正肯定是它是放了柠檬还有一些调料，是的，复合味道，正好滴到那个包子里边吃非常好。我觉得首先春江花月夜的第一个摆盘呢，它还是非常点题的，它用金色的粉，然后做了一个月亮，然后中间用一个面包做了一个韭菜。海肠盒子，这个我觉得是非常惊艳的。第二道菜呢，其实是的，它的牛肉确实也是炖的那个火候有问题。觉得有一点比较值得表扬的，就是它每一个食材处理的味型都是不一样的，所以说费了很大功夫，费了很多的功夫，包括它下面做的那个米里面可以尝出来有奶香味儿，包括还有一些辣味儿，包括还有一些酸度的东西。我是觉得他是想在做一个食材味型上的一个搭配，所以说我觉得还是挺用心的在去做这道菜。两位厨师做的都特别优秀，但是为了切合今天的主题，我还是把我这一票呢投给了第一道菜。然后呢，因为第一道菜吧，它从食材上搭配是特别丰富的，然后呢吃出了大连本地的特色，然后呢尤其它搭配的鱼汤味道特别鲜美。然后呢第二道菜我吃的不是太那么习惯，但是最后呢牛肉呢稍微偏老了一点，然后呢我感觉作为一个东北人来讲，口味呢还是略微的重了一点，综合起来我也是非常纠结到底投给谁，都有丢分的地方。对，但是咱们要结合这个主题，但是我还是投给了第一道菜。大家已经给出了自己的一些想法和意见哈，我觉得其实说的都非常的到位。比赛结果如何呢？我们来看一下第二轮主菜两位厨师的比分。外方团队所做的望月的牛得分13分，中方团队所做的风山水起年有余得分18分。到底在甜品环节他们又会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惊喜呢？我真的是很期待外方厨师的作品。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回到厨房开始我们的甜品之争。甜品环节，中方赛前突击甜品练习的王师傅能否制作双色布丁成功？外方巧用食材的安大厨又将如何呈现法式柠檬塔特？当月落摇情满江树遇上月亮船，究竟哪轮明月更能照亮食客品味美食的心情？更多精彩内容尽在下节厨王争霸。欢迎大家来到大连香格里拉大酒店的超级厨房，我们厨王争霸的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那么甜品环节，刚才在挑选食材的时候呢，我们的中方大厨拿走的是蜂蜜，然后安大厨哦了一声，说明可能会打乱了他的计划，所以在没有蜂蜜的情况下影响到你的我拿了椰汤。椰糖啊，还可以，还好哈。从糖的角度来说，一边拿的是椰糖，一边拿的是蜂蜜。对，但是好像饼干、蛋糕坯，我们今天准备的都比较充分，对不对？所以我相信食材没有难到你们，所以接下来就是看你们的真实水平了。来，加油！加油！加油！3、2、1，加油！甜品 ，Let's go！ 甜品环节，单独迎战的王师傅没有再用图纸开场。而是首先将水萝卜切片，随后开始处理芒果，这可是他甜品的灵感源泉。今天这个甜品主要我是想表达，就是第一，我拿到这个芒果，然后这个马斯卡彭这个芝士，然后我都是突然之间想起来啊，倒不如我做一个布丁吧，简简单单的。处理完水果，王大厨将巧克力饼干中的牛奶夹心去掉。
旁边的副厨看到这一幕，和他开起了玩笑。打倒伯父。外方的安大厨在甜品环节首选处理鸡蛋，将蛋黄分离后加入红酒椰糖汁，最后倒入橄榄油。处理完基础调味后，安大厨开始处理水果，先是将青柠榨汁，然后将香蕉混合到一起，最后将所有食材打碎。这个是特别法式一道菜，叫那个柠檬塔特，但是柠檬塔特里面一般放黄油，但是我是今天没有了黄油嘛，所以我搁了一点橄榄油跟香蕉代替。中方的王大厨开始制作布丁，首先加入牛奶和奶酪，然后加入主菜环节没有使用的鸭蛋黄，等到液体搅拌均匀后直接倒入杯中。还在装盘的王大厨决定要将布丁进行两次冷冻，副厨们则在一旁很是担心，他能按时出菜吗？王大厨将布丁送入冰箱冷冻后，开始将巧克力饼干掰碎，副厨们围在一旁轻松地看着。首先我用一个容器呢冻了一层这个布丁。你那个布丁是什么做的？鲜奶。哦，你拿了鲜奶，然后蜂蜜，蜂蜜打了一个汤底，然后等一下冻好一层之后了，我再放这些东西下去，再冻到另外一层，这是不一样的味道了。就是双层的布丁，对的对的。你那拇指饼干呢？都是刚才拿的。啊，这个也是拿的，也要用到这个甜品当中吧？对对对对。哦，等一下这个。所以我还以为你要做提拉米苏呢。等一下我用个摆盘。好的。外方的安大厨将准备好的食材打碎后尝了一下味道，然后放心地装入袋中，拿去低温慢煮。所以现在有没有时间给我们介绍一下你的计划？我的计划是要做青柠檬塔特。青柠檬塔特，所以棉花糖要怎么用？待会儿棉花糖是一定要融化，对，放盘子上面啊，然后喷枪喷一下啊，那好吃。所以现在最关键的实际上就是那里面的东西，对不对？那是巧克力做的吗？这不是，这个我拿的糖是椰糖嘛，椰糖，所以颜色是这么黑。需要让它变成一个什么样的？布丁。布丁一样的。对。哦，这个椰糖里面放了别的吗？青柠檬汁儿，还有蛋黄。哎，听上去不错啊，这个口感。对。所以这个也是待会儿你要去放到。对对对对对。这个不用烤吗？对，这个是不用烤。就是已经是能吃了，能吃的哈。对，拿着这个放在这里。哦，好的。上面放那个蓝莓，蓝莓啊。然后蛋黄已经打进去了是吧？蛋黄跟这个都已经留在里面了。OK。外方甜品主要用到的水果是香蕉，安大厨将其切成长方形的小块后，直接摆入盘中，随后在香蕉上码放好两块棉花糖，并找来喷枪炙烤。但尝试了一下后，安大厨似乎遇到了问题。葫芦，啊，你的。因为本来是那个棉花糖，其实如果不烤的话，不加热的话，口感不是特别好。所以我是要第一次是要喷枪，但是喷枪火力太大，就糊了。所以我是要烤。甜品比赛时间即将过半，中方第二种口味的布丁已经打好。现在只等冰箱里的布丁冷冻成型。等一下，我这一层我才拿来冻。你放那边冻了吗？不是，你第二边那个不冻了，不差点。耐心的等待一段时间后，中方第一层布丁终于冷冻成型。汪大厨将其取出后，快速放入饼干碎和芒果丁，然后倒入第二层布丁，准备再次开始冷冻。如此熟练的动作，让人很难相信这是王大厨第一次独立制作甜品。他在得到要参加这个比赛的时候，自己非常努力，每天都在看，在练，看有什么他自己不足的地方，自己再去弥补。外方的安大厨将低温慢煮过的液体倒入容器中，再次打碎。这样的做法是为什么呢？
第二慢煮的时候，有的东西是固定的，那个有颗粒感，那个甜品要更细腻一点，所以颗粒打碎。安大厨确认好出品的塔壳数量后，将液体倒入裱花袋，然后一点点地挤入塔壳中。为了节约时间，直接将它们放入盘中。距离甜品比赛结束还有17分钟，中方正式开始摆盘。王大厨潇洒地在盘中将南瓜泥打散，引起一旁副厨们的偷笑。漂亮！有了明亮的南瓜泥垫底，王大厨开始摆放各种装饰物，并抓紧时间取出布丁杯，在上面撒入树莓粉后，插入拇指饼干。外放的安大厨在每个塔特上放入3颗蓝莓，随后再摆入棉花糖香蕉，整体造型十分清新可爱。他的创意跟思路特别好，因为他所做的都是我们平常想不到的东西，他能把看似搭配不到一块的东西能搭配到一起去，还能做出满意的味道，我感觉他能力很强。将布丁杯摆入精心设计的盘中，中方的甜品落月摇情满江树提前出菜。中方出菜。中方出菜后，外方的安大厨在盘中挤入星星点点的酱汁，最后撒入抹茶粉，也宣布出菜。好，出菜了。第一道要上的甜品名字叫做落月摇情满江树，来上菜。第二道甜品的名字叫做月亮船，来上甜品。喜欢第一道甜品请在左边打上勾，喜欢第二道甜品请在右边打上勾，来请各位评委投票。最后一票，那今晚的胜利者马上就要诞生了，到底会是谁呢？接下来我们先来听一下各位评委对甜品的看法。两道甜品的出品可以说看上去都非常的美，对不 对？是。那我们来问一下女生，吃完这两道甜品之后看看更喜欢哪一道。来，默默。其实作为我的话，我更倾向于第一道，因为第一道我是觉得它在那个草莓慕斯里面加上了芒果粒，那口味会变得更加有丰富有层次。那第二道的话，我是有点不太能够接受它的配色，因为烤棉花糖它是有红色跟蓝色，因为烤化了之后红色跟蓝色是会交织在一起，然后就变成很奇怪的颜色，所以我个人的话会更倾向于第一道。个人的话我可能会比较喜欢第一道，刚才的那道甜品是因为我觉得那道甜品里面更多的体现了厨师的一些技术在里面。坦白讲给我的感受是，如果光从第一眼的感受看，我反而喜欢第二道甜品，因为它的给人感觉有很多期待感，觉得啊好有创意，有色彩的搭配，然后还有被烤的像生姜一样的棉花糖，但是味道上呢就觉得棉花糖有点过于甜，然后呢甜点又过于酸，对的，所以就我还是觉得第一个甜品更容易入口，更容易接受，而且没有那么甜，然后男孩子也比较能接受。人吃第一道甜品的时候，他在那个甜品上撒了一点梅子粉，就是他吃起来不是纯甜，有一种酸酸的感觉。第二道他拿到了棉花糖，我觉得巧克力是甜品中的国王，那棉花糖就像甜品中的小公主一样，他可能太急于的想把这个公主展现给大家了，他把它压在了香蕉上面，完全被棉花糖抢过这个风头，就完全没有体现到其他的感觉。那我们呢，大家都说完了自己的这个对甜品的意见哈，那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在甜品环节大家最后是怎么投票的。
们就掌声请出我们今天两队厨师团队登场，谢谢他们。有请，有请中方的王师傅，还有我们来自韩国的安师傅，欢迎两队厨师团队。大家好，大家好，欢迎你们。厨王争霸由娃哈哈独家特约播出，身体平衡健康有我，娃哈哈 PH9.0 苏打水。安师傅一直是这样的一个笑容出现在我们的厨房里，而且厨房里听到最多的就是他的声音，他确实也很享受在厨房里这样的一个探索的过程。那我们的王大厨相对而言呢就冷静很多，一直不苟言笑，对不对？对，是紧张吗？有压力。有压力，的确作为东道主，他身上肩负着很多的责任，所以他今天比赛确实是比得很紧张哈。我觉得两队都不容易。那对于安大厨来说，面对天时地利人和的王大厨，他会更有压力，对不对？对，没错。今天三道你会比较喜欢自己的哪一个出品？甜品，成功了。成功了是吧？对，不枉我们白等这么久，对不对？对。所以你真的要感谢我们哦。谢谢谢谢。对，大家的确，我们也看到你最后甜品的出品是一个成功的出品，不容易，也是你的坚持。谢谢。王大厨。你喜欢自己的哪一道出品？头盘，头盘我比较满意。你的头盘我超级喜欢，一上来我就觉得哇。真的很棒，谢谢。你的甜品一上来我也很喜欢，充满着童趣啊。谢谢谢谢。接下来我们首先来看一下第一轮投票结果。第一轮头盘外方得分11分，中方得分20分。哇，很厉害。因为在第一轮我们的安大厨也知道头盘的蔬菜上面是出了一点问题的。对，出问题了。对，确实这个分就是丢在蔬菜上。对对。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二轮，中方王大厨主菜得分18分，外方来自韩国的安大厨主菜得分13分。好，那么接下来甜品环节呢，他甜品做得非常好。对，看见了哈。看见。出品很漂亮，你有自信吗？很多厨师靠甜品翻盘。没有。不是，王师傅做的特别漂亮，他的那个对杯子里面的层次很好看。对，下面的是，我是不是要让开让你们相互吹捧一下？因为在我心目中你们两个人都很棒啊。甜品环节，外方团队所做的月亮船得分14分，中方团队所做的落叶摇情满江树得分17分。所以三轮过后，外方团队总得分38分，中方团队55分。恭喜我们来自中方的王大厨，恭喜他。这就是我们今天的比赛，大家不要走开，接下来我们要请我们的美食达人东阳教大家做一道新派麻婆豆腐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东阳，欢迎来到年味食谱。我现在在大连香格里拉大酒店的超级厨房为大家带来一道新派麻婆豆腐。为什么说新呢？因为我加了这样一样调料，甜面酱。接下来就让我们来制作这道美食吧。先我们起锅烧油，开小火。这道菜由于肉末比较少，所以放一点油就够了。我们现在等到油温5-6成的时候就可以放肉末，下肉末快速炒散。肉末变色，我们加入蒜末，翻炒之后加入干辣椒，干辣椒的量根据你能不能吃辣来定。闻到辣椒的香味，我们就可以加入我们的调料，一勺豆豉，然后是四川美食的灵魂豆瓣酱，我们把它煸炒出红油，然后加上我刚才说的这碗新的调料甜面酱，一勺就够，翻炒均匀。我们这道菜之所以叫新派麻婆豆腐呢，是因为加了甜面酱。加甜面酱的原因呢，是因为加入甜面酱之后，整个豆腐最后吃起来会更加香醇，而且就不用放糖了，甜面酱自带甜味就可以提鲜。我们加水，
这个时候可以把火开大一点。等水烧开，倒入切好的豆腐，然后我们再加两勺生抽。等水烧开之后，不要用锅铲去拨弄它，这样豆腐会很容易碎。我们只需要晃两下锅，让生抽均匀，然后转小火，盖上锅盖焖煮。在稍微焖煮过后呢，我们现在打开锅盖，蒸汽已经扑面而来。接着我们调制一点水淀粉，倒入水淀粉，这个时候还是尽量的去摇这个锅，尽量不要用你的铲子很大力的去拨弄这个豆腐，可以稍微开一下大火收汁，撒上葱花，收汁装盘。装盘结束，我们要放上花椒粉、新派麻婆豆腐，制作完成，希望大家能够喜欢。春江花月夜，人间最美的良辰美景，借由我们的美食送给我们电视机前所有的观众。好，再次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今天的比赛，厨王争霸，一场没有硝烟只有油烟的比赛，明天我们继续，再见。财经频道，看见价值。